点，回防快一点。手举起来，别上去，不要让他过。赛道是吧？行，有了。好球！好球！出来，出来！回头，回头，回头！干嘛了？你不要让他过啊！卡住啊！哎，他过了就让开了，可以说说，可以。好球！好球！好球！决定站住吧。哎，中卫。稳坐，哎 ，come on， 稳坐。哎，徐克要去帮忙啊，徐克。好球！不要让他过你啊！不要让他过你啊！不要让他过！嘿，你的肩膀在哪里？不要让他过！不要让他过！他们还放给他，我操！哎，干嘛？注意他，他在哪？等一下用那个小马旁边，然后上来就来。因为我上次讲那个上来打，他一个比较古典，应该跟他们跳往后跳，没有往下场，没下场就被吹到往后跳就好。我已经讲10分而已，还好，10分而已，好了，我这个凭4分来比。欢迎，来这有。黄明金上来，黄明金。哎，那个防守不要让他过啊，好不好？你还帮他拦着，帮他控的，不要让他过。OK， 来一个打一个，你不动他就带球撞人，懂没有？来防守。对了对了，就是这样子，回到位置上，对，稳住稳住。稳住，不要让他过，不要让他过，不要让他过。后卫就是这样子啊，不要让他过，就是这样子啊。像那个前锋。
可以了。下层面助攻点。尼克，往上一点，他们不好传。杨仔。卡位守好，不要让他过啊！不要让他过。切了，就是。等一下，我会叫他们把这个上面两个上来打，对，上面两个。等下那个，差点过来拿到，看你是跑哪？再一个啊！然后你如果是挡这边，但是他过另外一边压下去，把这个压到啊，那变成继续200，然后就是他切进来，我在这边说，然后他这里想把这个压回去，卡位，卡好，不要让他过。不要让他过，把他挡下来。太开了。过来！哎，这我们研究所的啊。看几分？9号。